新任的首长到任还不到两天，辖区内就发生了枪击命案的事件。吉安乡圣安公园五号的清晨5:30左右，发生了一起枪击以及砍人的事件，两派人马在街头爆发了枪战，至少开了13枪，造成了一死一伤的事件。王姓祖贤等3人五号的中午已经落网，目前警方正扩大侦办当中，了解枪击案发生的主要原因。而县长徐祯蔚在获悉这起枪击案已经破案之外，除了肯定警方的办案能力，并且也要求刚刚到任的警政首长一定要做好地方维护的治安工作，对于暴力团体一定要狠狠地给予打击。救护车十万火急赶到现场，救护人员抢黄金救援时间，将伤重的男子抬上担架送医治疗。因为他被人拿刀猛砍，背部有30公分的刀伤，当场没了呼吸心跳。欧卡撞刀，欧卡被砍。男子急救后还是回天乏术，警方不敢大意，在现场拉起封锁线，仔细采证，在死者身旁发现一把霰弹枪、弹壳以及棒球棒。刚好听到枪声啊！刚好会鞭炮声。白色轿车的挡风玻璃有明显弹孔，车尾撞烂，后车厢盖隆起，场面让人看了触目惊心。刚好一条啊，就这样子这样穿过去，然后从这边进去啊，这里进去，然后到这个椅子，然后出来到那个。再出来到前面。恐怖纠纷案发生在花莲县吉安乡，5号凌晨4:25，死者找来4名朋友开车前往王姓嫌犯的堂口，持棍棒狠砸。王姓嫌犯立刻捞2名友人开车前往死者住处堵人，但没堵到，破坏了住家门口，释放信号弹。到了5点，双方在中正路巧遇，展开飞车追逐。王姓嫌犯开车冲撞死者，死者开枪反击，打中苏姓男子的手和腿部。没想到王姓嫌犯和朋友竟持刀猛砍死者，造成他背部30公分刀伤，伤重不治。本分局接获报案啊，在圣安公园有斗殴的情势啊，经我们严警前往了解啊，有一名年约20岁的弱姓男子啊，有多处的刀伤啊，经送医后不治啊。后续我们接获医院的通报啊，另有一名年约37岁的苏姓男子啊，自行就医，男子身上有明显的一个枪伤。那案发后，本分局啊立即封锁现场，成立专案小组，经调阅监视器啊锁定涉案对象，啊立即在7个小时之内啊集体王姓等4名主嫌到案啊，并持续追缉其他共犯啊。追查发现啊，双方之前在 KTV 饮酒唱歌啊已经产生口角纠纷，嫌犯低着头不发一语。案发7个小时内，警方就将涉案的7人通通逮捕，讯后依杀人、枪炮及聚众斗殴等罪嫌，移送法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